尽诸蕴，缘起法。做一位证得究竟涅槃，非缘起法的人吧。慧具足的婆罗门到达彼岸，而解脱一切系缚。无此爱，六根；无彼爱，六尘。离苦而无幸福的人，我称之为婆罗门。修习止观，安住僻静处，远离尘垢。该做的事都已经做了，所作已败，没有诸般烦恼，并且证得最高境界涅槃的人，我称之为婆罗门。太阳在白天光芒万丈，月亮在夜晚明亮，刹帝利武士着武装时辉耀，婆罗门在禅定时神采飞扬。但阿罗汉、佛陀则不分日夜，光明普照。弃除恶业的人是婆罗门，行为清净的人是沙门，弃除垢秽的人是出家人。不可殴打婆罗门，婆罗门也不可对殴打他的人生气。殴打婆罗门是可耻的，婆罗门愤怒更羞耻。婆罗门不报复有大法义，只有在断除贪爱，不在意图伤人的时候，才能真正止息痛苦。
不做身口意恶也。调伏身口意的人是婆罗门。不论经由谁而理解智者的教法，应该对此人礼敬，如婆罗门礼敬祭祀的火一般。不因技法或种族出身而决定谁是阿罗汉，理解四圣谛和正法，内心清净的人才是真正的婆罗门。生命电视邀您一起传播佛法，慈悲愿行，让佛陀教法远播全球。护持话拨账号19965232，19965232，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。生命电视基隆法王寺举办传授八关斋戒祭佛前大供，恭请湛立法师主法。日期2月22号星期六上午8点半，下午1点礼拜慈悲三昧水忏祭护生。地点基隆法王寺，地址基隆市仁爱区龙安街198巷4弄17号，联络电话02-2423-9448，02-2423-9448。法会备有消灾超荐牌位，供大众书写。各位菩萨，阿弥陀佛。今天我们要来聊一聊这一次产生肺炎的原因。当然，站在我们世间专业人士说，这一次武汉肺炎是由因为野生动物的感染传播而起，当然这个是也是个事实，因为很多野生保护动物，特别他们提到蝙蝠被杀，蝙蝠本身身上就有很多传染细菌，本来甚至蝙蝠它把这细菌放在它身上，藏在深山洞里面，就不会在外面感染，但是因为我们人类的贪欲贪婪吃，把它给杀了，所以这些细菌就这样扩散了。当然在佛教里面讲，这些病都是由杀业所生起来，所以佛陀在经典说，这些传染病瘟疫就是因为人类的杀生。那这段时间各位一定要不要杀生，多吃素，甚至呢护持放生。进一步我们也代表所有的被感染者来忏悔。当然各位传染病你就知道，这传染病不是光我们武汉，而是整个大陆，甚至是整个地球世界都会因为这样被感染。这个世界不是单独存在谁可以保守起来的，所以了解了这个也是个好，当我们起一个善念善的行为也会影响。所以这段时间希望大家不要杀生，对过去的杀业乃至人类的杀业动物的被杀，大家升起一个惭愧心。那第二个呢，当然过去人类都有各种的战争，所以我们要对过去
战争的杀业给予忏悔。那第三个呢，更重要的是各位在家里最基本的生命来自于父母，所以各位最近也要多一点孝顺父母，因为在经典说，如果我们对父母的长辈的不孝顺，也会引起了很多身体的多病甚至脆弱而感染。所以总括来讲，按照佛陀的讲法，就是因为杀生，然后呢身口意不清净，所以佛经里面叫我们这一段时间大家守八关斋戒，也就是说身口意保持在好的行为、好的语言、好的心态，进一步这段时间不要吃肉，不要吃葱蒜这些五辛，然后呢保持一个惭愧心，跟各位如果任何宗教都可以保持一个对宗教的信心，对人类的善心，那这样呢来回向整个肺炎，希望肺炎能够消除，生病了赶快恢复，往生者赶快超度。所以希望这段时间大家诵心经、诵药师经、念佛、吃素、念大悲咒，都可以一起来回向武汉的肺炎乃至扩散停止，世界赶快和平。阿弥陀佛。